知名的银树光景点太麻里，因为元旦四天连假的关系，吸引了全台近5000名的游客前来朝圣。在国旗伴着歌声缓缓升起，所有的民众拿着相机、手机准备拍摄2015年的第一道曙光。可是天空不作美，云层太厚，让前来的游客有点失望。很早出，我相信台北的朋友，晚上你都来了，就差了20分钟，20分钟而已。你知道20分钟对你的人生是多么的重要吗？对不对？当然啦。对，20分钟可以改变你的一生啊！跟往年比起来，今年有成长哈。哎呀，那只是我们看到天空有更厚的云层了哈。那期待了，就是在我们沙滩路跑的过程，我们会露出曙光所以这也是我们沙滩路跑的一个安排哈，就是不要让游客失望了哈。那我想新的一年有新的希望，欢迎大家再次来到太麻里。虽然太阳公公没露脸，比基尼的沙滩路跑活动，穿着清凉的正妹，不畏10度的低温，让现场的气氛嗨了起来。今天在关山国小当英文老师，所以我的朋友在上河国小当英文老师，他告诉我你应该参加这个比赛。OK。那参加完感觉怎么样？累。会觉得很冷吗？不很冷，因为跑步的时候开始很热。所以这次是第一次参加吗？对，第一次。那感觉怎么样？还蛮新奇的啊，对，跑起来蛮舒服，开心。那去年跟去年比起来的话，去年非常热，去年太阳我照不完，我有看到曙光。已经连续办理世界的比基尼沙滩路跑活动，每年都吸引不少游客来到太麻里。虽然未能如愿见到新年的第一道曙光，但一系列的配套活动也让游客有个难忘的跨年体验。中央新闻陈金雄、黄新平，太麻里乡采访报道。